如闻医生特邀专家杨栓莹，西安交通大学第2附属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主任医师。这个支原体感染，它最常见的表现就是干咳其次是发烧，还可以有头痛、肌肉痛。这种病在小孩多，成人其实也不少我自己就有这样的体会。有一年我的小孩发烧38度多，咳嗽，在这种情况下一般都是给他吃这个头孢类这个消炎药，2-3天就好了。但这一次给他吃了这个3天以后，小孩还发烧，尤其是这个小孩在半夜的时候，我可能一翻身，这个把他碰了一下，小孩这个腿就疼得不得了，就半夜疼醒来了。这实际上就是支原体感染的一个特点，它就是肌肉痛。所以对这个支原体感染一定要有这个警惕性如果出现这个干咳、头痛、肌肉痛，首先一定要想到支原体感染。治疗上主要是2大类药，一个是喹诺酮类，一个是大环内酯类药物。